因应冬至快到了，过去啊，电獺有个传统，就是我们会订购红豆汤跟汤圆来给大家暖暖胃。那这次呢，有位对厨艺非常有自信的同仁，看到我们在订购红豆汤汤圆的时候呢，口出狂言，说出为什么不让我们自己做就好了呢？于是乎，电獺大厨决战红豆汤的对决就正式开始啦！跟我们分享一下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嗨，我是小当家。我要松山郑衍行，是不是没有人知道郑衍行是谁？郑衍行是阿基师，所以我是松山阿基师，但我是不会偷吃的阿基师。为什么叫小当家？因为我妈很会做麻婆豆腐。那你为什么今天打扮得像修女？不是啊，因为今天说要白色啊，我出门的时候，你知道工作太认真、太专注，就忘记带白色的东西。你是不是不重视这次的活动？我很重视啊，如果不重视，我就不会去找这个，有没有？如果不重视，我就啊。那跟我们分享一下你的厨龄有几年？咒术回战那种厨龄嘛，3年前开始接触这个作品，煮饭才5年啦。今年29岁，就是29年。胎教的时候就开始了。在宝宝的时候，你就会拿铲子什么的？就有比那个动作。拿手菜是什么？当然是麻婆豆腐跟红豆汤。最拿手的菜是马铃薯炖肉，真的认真的。那下次你可以展露一手给大家吃。可以啊，是真的很好吃我是觉得可以卖的那一种。我超想吃爱玉，今天想吃爱玉。所以你为什么要来参加这一次电獺大厨决战红豆汤的比赛？我昨天就接到制作人打电话给我，问我刚好有空我就来了。所以不是因为有人情压力，或者是因为有钱拿这样子？没有钱，完全没有钱，是友情演出。太热心。本来想说啊，就是那个看总务大家很辛苦嘛。我现在讲真心话会怎样吗？可以啊。对啊，我就想要总务他们很辛苦，要帮弄红豆汤，然后就问我要不要参加嘛。所以不是因为对自己的厨艺非常有自信？那是肯定啊，这个就众人皆知啊。所以你觉得你煮出来的红豆汤一定比外面卖的还要好吃吗？比外面，我不觉得外面的有什么好吃的。好像这样也可以啦。是你的，你当然说可以啊。它现在在滚啊。请问这是对手的吗？好，不能再开了，这样它会不熟。分享一下你在这个红豆汤里面有加了什么小巧思吗？我加了一点哆瑞咪嗦的魔法小秘诀。你们知道其实红豆汤要加盐巴吗？还有泡水，然后水泡越久就是越好吃。所以我的巧思就是红豆汤啊，其实我已经泡了2个月了。所以你2个月前就已经准备好要参加这个比赛了？对，我还不知道参加这个比赛之后，我就知道泡红豆汤，因为我知道我的红豆随时可能都会被拿出来就是讨论，所以我就随时都泡着有需要的时候就拿过来。不过今天的红豆汤是早上才买的所以你是买现成的红豆汤吗？不，我说我有泡跟有买就是都好吃这样。稍微试一下对方的，然后因为那个小当家他煮的很甜，太甜了，跟主持人一样甜。跟我一样甜。你继续说。那你对对手有什么看法呢？其实拍不到下面。我拍不到下面。我们比运动员都会这样子吗？就是进球之后这样比很小这样。那个小当家啊，他说他早上10点就开始弄啊，我是不知道这种东西要花那么久时间要干嘛。小心哦，你也去。汤匙就这样直接放在桌子上。我们制作单位比较随性一点，都长那么大了。你们可以在你们的那个评分表上写一些注记。需要肉桂吗？我喜欢。我都不讲。你认为你在这一次比赛中会得到几分？可是我比较疑惑的是，怎么有人敢挑战？请问满分几分1到10分。那就是10分。最大分数，我觉得应该2个吃完才对。我觉得蛮绵密的，对，红豆很绵密。我觉得我的才华不是用分数可以比较的。另外一个人可能他觉得可能我9分10分啊，那个程度就是有落差，我们这个程度就已经被拿开了。有点怀疑人生的表情。那个白大厨的不是我的 type。那你给对方一句话。自己加油啦。黑大厨，黑大厨为什么？你可以分享一下吗？红豆其实你可以看得出来，它其实非常绵密，炖蛮烂的，而且它的甜度是很足够的。红豆汤就是要甜。白大厨的有点太前卫了，不知道在吃什么，有点生气。我觉得黑大厨呢，就是真的是有点太甜了，就觉得好像他把整盘2砂还是整包都是丢进去，是手滑吗？真的是甜到没办法喝哎。白大厨的部分的话，我觉得就是有一种不太会煮菜的妈妈的味道。那白大酒的话，就是比较养生，比较适合阿嬷在喝的，所以可能就不太适合我这种就是比较年轻的人。对，开始占年纪就对了。
2、1，一起亮。黑大厨有放那个吗？黑糖吗？有。啊！不是，2锅都有加黑糖，你有喝出来吗？那个太清淡了，你水加太多了啦。你会煮饭吗？不会。谢谢。就是很喜欢，然后跟不喜欢。5分是我给他的尊重。比较好奇给2分的这位，我这里有够没水准的，即便连那个高分都给6而已。你很懂吃就是了啦。没错，黑大厨这边我觉得它偏甜，然后好像有吃到一点姜的味道。有吗？那我自己应该有吧？如果没有的话，是我搞错；如果没有的话，刚刚不是有人懂吃？不是有人说懂吃？6分2分应该有吧？2分是因为它的红豆汤喝起来太像鸡汤的味道了。哎，听起来鸡汤是称赞哎。不是因为不够甜，所以会喝起来。我以为今天是煮鸡汤哎。鸡汤的话很稀。好，我们现在分数都已经出来了，所以我们现在来公布揭晓，究竟谁是我们这次的红豆汤比赛的得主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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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The winner is 黑大厨！恭喜黑大厨，我们还是有送奖品的，你要开心点啊！我开心的，我开心，我超开心。那我们要颁奖给我们的黑大厨。那你可以分享一下失败感言。就是松山正眼型的失败感言就是我没有偷吃。那你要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的得奖感言。就差别就是我滑进去，他划了什么？小头吧，这可以播吗？这可以播吗？ All I want for Christmas is you。